我房间现在非常的乱，原因就是呢，我下个星期会搬去一个新的房间，所以我要来整理我房间的东西，把它们全部放进这些 cardboard boxes， 还有行李箱里面，这样就可以方便搬去那个房间。我房间有太多东西啊，我不知道几时才可以整理完，所以我现在就要快点来整理。 这些 cardboard boxes 啊，都是我在学校的 supermarket 后面捡回来的，然后我就要用它们来装一些书啊那些东西，然后把它们装进来，才方便搬去新的房间。然后这两个呢，是我的行李箱。 今天和 Vincent 去 IKEA， 因为他要看家具。今天好热，又是非常热的一天。 有可能呢，他拿了他的第一个东西。Yes， 破产。如果你买东西的话，不可以，我今天请他Mr.Gogonan。有点想要买这个。Morning。 拍个 mirror video， 我刚刚放工，然后我打算又再去 supermarket 后面捡一些纸箱，因为呢，我明天就要搬家了，可是我还有一点点东西还没有收拾好，所以我会去捡纸箱，然后继续收拾吧。然后我刚刚回来的时候，我买了这个小点心，它是咸煎饼。 其实我本身比较喜欢吃甜的，可是它今天只有卖咸的，所以我就买了咸煎饼。旁边在装修，也很潮。
这个箱子它的底部是空空的，真的是装包东西啊！为什么我会捡到这样的箱子？哦，这个是可以啦，可是哦，它太小个了。我最后的方法呢，就是我剪了一块这个搭过这个洞的 size 的纸皮这样子。 打算把它粘在上面，然后这个就做它的底部。My room is still very messy. But peanut 塞进去这个 bag. Bye bye peanut. See you tomorrow. 终于来到了新房间啦！哇，我的汗，太累了，我要爬4层楼才到这里。 然后下午会找朋友帮忙和我一起搬，然后等搬完了，我再show你们我的房间长什么样吧。 Hello， 大家早上好。昨晚呢，就是我在新房间睡的第一个晚上。 然后我觉得，睡眠质量还算不错吧。我还有行李还没有放出来，所以我等下要做的就是把行李全部放在他们应该要在的位置，还有再打扫一下房间吧，因为我昨天没有打扫到很干净。But before that， 我要和大家分享我最近的 skincare routine。哒啦，所以这些呢是。 一个韩国品牌叫 Face Republic， 他们寄给我的，然后我就 try 了一个星期，然后我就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用他们的心得。首先，他们有问我就是想要 achieve 怎样的 result， 然后再选要寄给我哪一些产品，然后他们就寄给我一个 skincare line， 还有几个。 琐碎的产品这样子，因为我跟他们讲我想要的效果就是我希望可以控油，还有希望有一点点 skin brightening 的效果。新加坡天气很热，我知道我讲过很多次，然后我的皮肤又是 oily to combination skin， so 平时出油是蛮正常的一件事情来的，可是最近太热了，然后就皮肤一直出油，就弄到。 我不是很舒服，然后加上最近晒到有点多，所以皮肤都有一点暗沉，所以就选了这两个效果。这个 skincare line 里面包括的有这三个，这个应该是算是一个非常基础的 skincare line 吧。这三个，它有一个 cleansing water， 然后一个 toner， 还有一个 serum。
我差不多每一天都会用这一支，就是我会用来卸掉我的sunscreen啊，就算我平时没有擦东西的话，我还是会用这个来抹一下我的脸，因为就可以把一天累积下来的那个污垢全部都清除掉，然后这个是蛮effective的啦，因为平时如果我有时候会擦那个mascara或者是eyeliner的话，它都可以很有效的清除，so 这个真的是无可挑剔，我觉得很不错。然后接下来这个 toner 呢，这个 toner 就是很基础吧，我算，就是你可以放在棉花上面这样子擦，或者是直接倒在手上那种，就这样拍上去。我平时是直接拍上去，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比较舒服，我觉得这个也是很不错。然后接下来这个呢，我觉得这个很厉害哦。 这个就是我蛮喜欢的，它是长这样子的。它很厉害的一点就是，因为我讲过我是脸比较油嘛，然后这个擦上去哦，真的是完全不会油，它是很 moisturizing 的，可是它又不会到很厚重、很油腻的那种感觉，所以我非常喜欢这个啊。然后擦上去之后哦，整个脸就是会发光的感觉，不是油哦，它真的是因为很 moisturized 才会发的光。我等下就 擦这个给大家看一下。除了这个 skincare line， 他们还寄给我一些单独的 product 啊。这个是 Vita Capsule Luminous Serum， 应该是这样子读吧。这个就是另外一个 serum， 这个的效果是美白的。然后这个也是美白的，这个是 Vita Glow Toning Cream。关于这两个美白的呢，我就暂时没有什么话可以讲啦，因为我知道美白是一个蛮长的 process 嘛，所以不可能一个星期就这样快有效果。可是我这一个星期用下来，我是真的觉得是有提亮我的皮肤一点点，至少一点点。我平时有点抗拒买这些 product， 就是我怕那个 formula 会比较复杂，所以就擦在脸上很厚重的感觉。可是我可以讲，这两个真的是完全不会，很 moisturizing， 然后很温和，然后又起到 brightening 的效果，所以我会持久的用下去这两个。最后一个呢，就是这个 Purity Sun Essence， 这个应该是我全部 product 里面最喜欢的一个，因为它擦上去很厉害，它就真的很像 essence 那样，它不会有那种 sunscreen 的味道，它也不会有 sunscreen 的 white cast， 所以我觉得这一点是很厉害的。然后它这个也非常温和，我觉得各种各样的 skin types 都可以用，就算你是敏感肌啊，就算你是干皮，你也可以用。 这些呢，就是我从 Face Republic 拿到要 review 的 products 啦。啊，值得一提的就是他们家的产品呢都是 fragrance free 的，就是没有香精，所以对于敏感肌来讲是非常温和的。我自己平时也是会有一点点敏感吧，对 products 会有点敏感，可是我用它们完全不会有反应，然后我都觉得用到非常的好，所以就推荐给大家。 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我的 description box 那边找 links， 然后我现在就要去刷牙洗脸，然后我再擦我早上的 morning skincare 给大家看。我早上呢基本上就是用清水洗脸嘛，抹干之后我会擦这个 toner， 就倒这样子在手掌。 然后我早上一般上都是用这个 skincare line 的，就是那个控油的那个 skincare line。晚上才会用 whitening 的那些 product， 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晚上用 whitening 的东西很像比较 effective。不知道，这是我自己本身的 preference 而已。 这个就是会让我的皮肤整个发光，就是因为它很 moisturizing， 可是它又不会很油，就我之后的皮肤也不会出很多油，所以我非常喜欢这个。最后呢，就是用 sun essence， 我每天都会擦 sunscreen 的，所以我就每天都擦这个。 所以呢，我的 skincare routine 就
到此为止，我现在需要整理我的房间。不如给你们看一下现在长什么样子吧。当然，其实我的东西都整理到七七八八了，就是衣服都有些拿出来了，然后这里的东西也是差不多吧。桌子有点乱，然后要整理的就是这一箱衣服，还有里面的这个箱子。我收拾好房间啦，就这样，行李箱都放上去了，衣服全部在衣橱里面了。然后我现在要去做一个事情，就是我要把之前房间的钥匙还回去那个 office， 然后顺便在那边吃个午餐吧，因为应该很少会回去那个地方吃东西了，所以我会在那边吃午餐。这东西没有拿完。拜拜，我要去还锁匙啦，真的是跟我的房间拜拜了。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我影片的结尾了吧， so 谢谢大家看今天这支影片，然后我们下次再见，拜拜。Hello, Elvis. Hello. Hello. 你们看他，他应该是要进去吧？很可爱，就坐在前面这样子等。